有些机器啊，你就跟客人怎么沟通不顺的，就是这样子啊，因为问题特别多，不是一点点问题啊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爱科技，我是蒋志林。今天呢，再给大家分享一台小米10的维修案例啊。这个机器呢为净水啊，但是后盖呢我们可以看到已经完全碎裂了，也不知道它是摔了以后再掉水里，还是掉了水里然后不开机，然后生气把它砸了啊。那反正现在是不开机，那我们先把它拆开，然后看一下机器到底什么情况。主板拆出来呢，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有腐蚀的情况，我们显微下面看一下。啊，又是显示座这个位置啊，这个基本上，所有的小米10、小米10 Pro 啊，进水的话几乎都是显示座这个位置烧。我们再看看其他的位置，啊，这边还有一点，相机的位置也有一点，啊，这边也有啊，很明显的有腐蚀的情况，啊，翻过来，哇，你看，啊，这个灯啊都已经断开了。这个下面都烧烂了，可能是没有及时的处理吧。然后下面呢有这个贴纸，暂时看不到里面。然后卡槽这边也有很明显的水渍，啊，这里面的功放可能也被侵蚀了。这样吧，因为它显示座腐蚀的厉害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屏怎么样啊？屏座子的话，还好，有一点脏，我们刷干净，拿个好主板看看这个屏。要是屏也烧了的话呢，那就。有点不划算了啊！我们先看一下这屏能不能亮再说。啊，这边有一点腐蚀，我们刷干净。放大看一下这个针脚有没有虚焊啊？还好，应该就是烧了一下，但并没有断开吧。OK， 这边啊，这边有点脏，我们拿一个尖刀，把它抠一下。这种脏的东西一定要清掉啊！你不清掉的话，它粘到，你看，明显是粘到别的地方了，两个针脚明显粘在一起了。你不把它清掉的话，到时候也不显示了。看一下啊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，挺完美的。我们拿一个好的主板来测一下它的屏幕，希望它的屏没事啊。这个坏了的话，成本就会很高了。大啊，应该上来了，我们看一下亮不亮？我去，不亮啊！这个屏可能 game over 了。这屏可能根本 over 了，没有不亮的哈。我们先打开看一下是什么情况没。我们看一下这个跟下面是不是特别的脏，有没有？啊，果然啊，下面有很多这种细渣子，可能还有点虚了。再放大一点，啊，因为它下面有很多脏东西，我们这样刷也刷不出来。我们先把这个座子拿掉看一下啊。要不然的话呢，你扣上去以后，那脏东西粘在一起，肯定就不行了。哇！我看一下啊，下面都烧球了，都鼓包了，先刷下干净。重新给它上一点锡啊，加点锡。这个点一下就行了，这样点一下就可以了，不用很多的。好嘞，然后看下这个座子下面有没有烂掉啊？如果烂掉就要换，没有烂掉的话我们还可以用。哇，你看这么脏啊！我们给它做个清理。好，我们再焊入试一下啊。
这两边忘记加锡了，加一点啊。好，好嘞。再试一下看啊，能不能亮？诶，屏幕有亮了啊，但是现在，诶，我这个板怎么进到这个刷新模式里面去了？奇怪，反正能亮一下啊，能亮。现在触摸也测不到，那么先不管它啊，起码证明刚刚换完桌子它能亮一下了。那么先看它这个主板什么情况，因为客人说这个资料还是比较重要的啊。我们先把它主板先看一下，先从这个显示桌这里开始啊。我们平时修到这个小米10系列的真的非常的多啊，只是真的有的时候太忙了，没有时间录视频。每次都是这个位置啊，每次都是这个位置。刷的时候还是一样啊，跟大家说过了，稍微用点力。它这个小件有腐蚀的、有烂的地方，它就会被你刷掉啊，这样更容易找到故障。然后把所有的地方都清理一下。好，这边是最严重的了。我把这个罩子拿出来先。啊，这里面还好。清香头没问题啊！哇，这里都烧了一个洞了，看到没有？啊，这个桌子铁定是烧烂了。先刷干净啊，我们到时候能 OK 了再去处理这个桌子，能开机能正常了再去处理这个桌子。家电先看一下电流啊，哎，有漏电啊，漏电将近8吧，可能。我们开下机看能不能开机。哇，直接这么大电流，放掉归零啊！再看一下，啊，放掉归零。那这种电流呢，一般都是电源的负载出现情况，然后我们夹电漏电又是 B 加的负载啊，所以接下来我们可能需要把这屏蔽罩的给它拆掉，因为里面呢目前我没有拆，是看不见的啊。我们拆开看一下。拆掉这个小罩子以后呢，发现这里面啊腐蚀的还是比较严重的，我们先给它清一下。夹电漏电呢，可能就是因为这里的问题了。这个芯片下面呢，现在怎么样还不知道啊，因为边上腐蚀的很严重。我们把这芯片拿了，顺便看一下下面有没有问题。我去，还是挺脏的，看到吧？我们先把它清一下。这里面地线比较多哈，我的烙铁温度是调得很低的，所以烫起来呢没那么爽快，带点呛。烙铁温度低呢也是有好处的啊，就是不会直接给很高的温传导下去，特别是烫芯片的时候，玻璃芯片像 CPU 啊这些，是吧？带点风枪，风枪还是表面风啊，没有那么烙铁那么直接。刷干净了，我们再夹电试一下啊，看看有没有漏电性。哎，应该差不多了，还可能有一点小事。我们开机看一下。哦，还是这样啊，开机还是大电流，那还是有别的地方短路的啊。这边就是开机以后的短路了，我们着重去测一下电源输出的电压的一些位置啊。要么这样，我们直接拿热成像仪照一下看啊，这个地方发烫是哪里发烫先，好吧？好，我们开机试一下看啊，哪个位置会烫？哎，看到吗？啊，这里有一个电源，直接干到50多度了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把这个芯片先拿下来，看下什么情况。哦，下面还是挺漂亮的啊，可能是这个芯片烧掉了。我们先把焊板处理一下。
刷还干净，再试一下。我们拿到这个电源以后呢，我们要先给底角稍微测量一下，因为像这种进水的，而且这个芯片呢有不是腐蚀的很严重，它有可能是它的负载，也就是用它电的元器件损坏啊，扯它的电，导致它开机的时候呢电流过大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对这个底角进行一个测量。100多。100多，这两个一起的哈。接地，哎，这个是接地啊，这个是地线嘛。我们拿一个料板过来对一下看啊，这个点是不是地线？啊，这颗啊，有477啊。那我们这张板不对了哈，这里接地了。看到吗？啊，已经有将近接地了啊，将近接地了。我们刚才测量的呢，就是这个角啊，141角，它呢是有一个1.8伏的供电，是给基带的啊。我们来收一下，往下走。哎，到这了啊，经过了一个电阻0欧电阻，然后呢给这个基带啊 U1301，对吧？我们可以看它的位置。啊，就在这啊，就在这。拿掉这个罩子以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基带还是挺漂亮的啊，但是这个地方有一点细节啊，放大给大家看一下。哎，是吧？证明这个基带下面应该是有腐蚀的痕迹了啊。那么接下来我们要先把基带拿掉，看一下下面什么情况。这上面硅脂啊，可以把它先擦掉。哇，还好啊，还好，但是就是这个角多一点啊，看到吗？哇，这里都腐烂了啊，有点烂掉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再给它清干净。好，刷干净啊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测一下这里的组织哈。这时候2个芯片都拿掉了，没有芯片了，应该就是 OL 没反应的哈。这个位置，对吧？那 OL 了啊，没有任何反应，那就对了。接下来呢，把这个小电源先装上去。灵魂时刻啊！慢一点啊！哎 ，OK， 对一下位，好嘞，先把它装上去。固定一下啊，归位了，好 ，OK。然后呢，把基带拿过来重置啊。啊，这个基带这里还有点腐蚀的，不知道有没有坏啊？先装上去试一下。OK。归一下位，哎，这里有个基柱，搞掉。OK， 放点汗油。OK，
归位啊。好，我们把刚才那个小芯片也给它仔细装上去啊。哇，这么多小珠子！等一下，先把它搞掉，先这么一吹一团来搞，先把它弄掉先。这个呢，就是喜欢用万用网的坏处啊，万用网呢比较方便，也是好处，是吧？拿过来啊！这个点位就不用想了啊，它这边少2颗的。这样就行了。好嘞，好 ，OK， 归下位啊，回来了 ，OK， 好了，我们再装起来试一下看，用它自己的这个屏啊，一定要扣这个啊，这个是显控在里面。这么大风越狠，我心越淡，应该可以啊。感受一下，起来，大，啊，震动了，呀，亮了啊，可以开机了。但是我们用电源表这样夹电呢，它是开不了的，就进不了系统，它会小米这样重启，无线这样重启，再来一下啊。看到吗？这个状态，我们一定要装电池啊。那接下来我去，我就用这个框吧。这个框里面电池，我们来试一下，好吧？这个框，感觉震动就可以了。好，来了。OK， 这样子看到啊。5G 啊，能进系统的这个资料应该就在了。我们看看能不能触摸啊，应该是不能触摸的，因为触摸那边我们没有修啊，知道吗？是吧？那没有触摸啊。那么接下来要修一下触摸。哇，这个机子进水的真的是头痛啊！所以有的时候呢，有些机器啊，你就跟客人怎么沟通不顺的，就是这样子啊，因为问题特别多，不是一点点问题啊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把它触摸这个地方处理一下啊。这个触摸转换管啊，是一个5伏转3.3伏的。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应该是掉了个电阻了，我看到前面好像没有掉的吧？我记得应该是我刷掉了，或者是抠的时候掉了啊。这个地方明显已经，我天，都腐烂了啊。这个管子看起来好像挺好的啊，没什么。刚刚掉的这个地方是一个5伏过来，经过一个电阻，保险丝电阻给那个芯片，那个芯片再转换一个3.3伏出去啊。它现在是拿不到这个5伏。我们先接根线过来啊，先试一下。这个本来就是没有东西的，没有出料的啊，不用管它。好，拿根铜丝，可以给这个铜丝先上点锡啊，然后呢拖一下就开了。OK。由于这个比较小哈，这个缝隙，我们选择用尖的烙铁头，好吧 ？OK， 这头。哎，这里一个拐弯，焊好它，这边也掉了，是吧？好 ，OK。然后呢，把多余的给它削掉。刷一下干净啊！先试一下啊，可以了，我们到时候再处理弄滤油盖。希望它可以吧，因为
蛮多地方了，是吧？修了这么久，震动 OK。来，哎呀，你看有密码啊，有密码，有密码。我看他有没有写这个密码。没有啊。等我们跟客户联系一下啊，问到密码了，我们再测试。好了，那么本期视频呢，我们就先到这里。